大家好，歡迎嚟到粵言道破。今日我想同大家坐低，慢慢煲一壺靚茶，傾一個大家都非常熟悉，但又可能從來未真正看透的人物。各位老友記，你哋仲記唔記得移民盟5年嗰部電影《神話》嗰個年代，成龍這兩個字就是整個華語電影圈最硬淨的金字招牌。在我們香港，由70年代尾到90年代，甚至千禧年初，只要戲院門口掛住成龍做主角的海報，無論是旺角、銅鑼灣還是沙田的街坊，都會排長龍買飛入場。過年賀歲檔，如果無成龍的戲，大家都覺得好似少了一份年味。嗰陣時的他是神壇上面的絕對王者，但世事如棋局局新，天道循環的規律，從來都不會因為你是大哥而對你網開一面。就在不久之前，已經70歲的成龍帶咗神話的續集傳說，雄心壯志咁想再創一次票房奇蹟。這部戲背後的投資高達3億5千萬人民幣，絕對是頂級大製作的格局。但結果呢，是一場悄無聲息，甚至可以說是慘烈的失敗。最終票房收唔夠8千萬人民幣，可以話是蝕到入獄，血本無歸。大家可能會問，點解會搞成咁？一個打足幾十年的國際巨星，點解會落得如斯田地？這部電影裏面，成龍做了一個非常破格，但又極度違背天道自然的決定。他用 AI 技術，試圖令27歲的自己重回大銀幕。他想留住青春，想留住嗰個全盛時期無所不能的自己。但觀眾坐在戲院裏面，看着銀幕上你個所謂的後生版成龍，感受到的不是熱血沸騰，而是尷尬到頭皮發麻。那個簡陋的 AI 成龍，表情僵硬，眼神渙散，沒有了血肉之軀的靈氣。有影評人看完之後講了一句極度到肉的話：這個虛假僵硬的 AI 精準咁概括了他晚年的處境，極度沉溺於過去的榮光，卻無法掩飾內在的空洞。易經有云：一陰一陽之謂道，生老病死，春生夏長，秋收冬藏，這就是天道。一個人到了70歲，有了70歲的閱歷同沉澱，本來可以展現出另一種厚重感，但他偏偏要逆天而行，用冰冷的數據去留住不屬於這個年紀的疲勞。這種對青春與神話的過度執念，正正應了易經觀卦的最高柔辭：亢龍有悔，飛得太高，不肯退下來，最終必然會帶來悔恨。而伴隨住這場票房災難而來的是鋪天蓋地的劣評。如果你現在打開任何一個社交平台或者視頻網站，搜尋關於成龍的影片，你會發現一個令人心寒的現象：評論區裏面那些曾經將他視為偶像的觀眾討論的關鍵詞，已經不再是英雄、大哥、搏命，而是換成了晚節不保、眾叛親離。這種口碑的雪崩，絕對不是因為一部戲拍得不好咁簡單。有人在網上鬧他拋棄骨肉，24年來對親生女兒不聞不問；有人鬧他涼薄無情，當年跟着他出生入死，用血汗幫他打江山的成家班兄弟，一個一個站出來，牢臉爆黑幕，說他們晚年得到的無情待遇讓人心寒。一個被捧上神壇幾十年的超級巨星，點解會在晚年遭遇如此慘烈的口碑崩盤？點解會由萬人景仰變成遭千夫所指？各位，這個世界上沒有無緣無故的愛，也沒有無緣無故的恨。佛家講萬法皆空，因果不空。易經講積不善之家，必有餘殃。成龍今日所面對的一切，其實早在他人生最輝煌、最意氣風發的時候，就已經悄悄種下了業因。他這一生到底種下了什麼樣的業因？點解天道會在他最看重面子同神話的晚年，一件一件將他最在乎的東西全部收走？接下來一堂課，我哋繼續拆解。各位老友記，我哋繼續講。要明白一個人點解會行到今日這一步，我哋必須要翻開他命運的底牌，從他的根講起。俗語話齋：行不改名，坐不改姓。名字是父母給的，
是祖宗傳下來的，代表住一個人的來處。但成龍這一生足足用過4個姓氏，生下來的時候姓陳，叫陳廣生，入了戲校學藝，師傅賜了個藝名叫袁柳，後來入了影圈，改名叫成龍，再後來認祖歸宗，才知道自己本來姓房，族譜上的名字叫做房士龍。4個姓，4段身世。各位你試諗下，一個連自己到底姓乜，根在哪裏，都要兜兜轉轉大半生的人，他的內心底色是咩？易經講本立而道生，一個人如果連本源都是漂泊的，這棵樹生得再高再大，都是一棵無根之木。成龍的父親原本是國民黨軍統的人，兵敗之後隱姓埋名逃到香港，改名陳志平，在美駐港領事館做廚師，生下了成龍。在成龍6歲半嗰年，父親跟住僱主調任澳洲，帶住他一起去。但這孩子在澳洲待不住，不愛讀書，頑劣難管，父母沒有辦法，只好把他送回香港，送進了余湛元師傅的戲校，學習京劇與基本功，仲要簽下生死契約，任何理由都不准退學。各位，6歲半啊，正是一個細路仔最需要父母疼愛，最需要建立安全感的年紀，但他被留低了，這件事成為了他一生人最深的心理創傷。在命理學上，這叫六親緣薄，他沒有一個真正意義上的家，戲校只不過是寄居之所。這種無根的感覺注定了他日後不懂得如何去愛人，不懂得如何建立同維繫一個溫暖的家庭。戲校的生活，外人是很難想象的。每日清晨5點起床，練到深夜，做不好要捱打，偷懶又要捱打。有一次，成龍被師傅打得皮開肉綻，母親來探望，看見他身上的傷痕，當場淚崩。但為了孝食，為了學一門手藝，這樣的日子，他足足撐了10年。10年之後，京劇沒落，戲校解散，師兄弟們各自散了。成龍跟住大家進了電影圈，在李小龍的電影裏做替身，在鏡頭裏被打飛、被踢倒，沒有名字，只是一個會動的背景。那時候他以為跟住李小龍總算找到出路了，沒想到天有不測之風雲，李小龍突然猝死，整個香港動作電影圈一夜之間塌了半邊天，武行大量失業，沒有戲拍，沒有收入。成龍在香港待不下去，買了一張機票飛去澳洲，去找已經在那裏安頓下來的父母。白日在地盤搬磚打水泥，靠一把牛脷計食，夜裏躺下來看着天花板，不知道自己這輩子還能做什麼。易經第47卦是困卦，澤無水，困君子以致命遂至。當一個人走到人生最低谷，水都乾涸的時候，唯有捨棄性命去拼搏，才能實現志向。就在這個最低谷，命運的齒輪開始轉動。香港電影人吳思遠打了一個電話給他，想找成龍拍一部功夫電影。成龍二話不說，買機票回香港。但這一次，他沒有照舊以前的功夫電影，打的是李小龍那種讓人不敢靠近的凌厲，一拳一腳，殺氣騰騰。成龍看住鏡頭，想了很久，他很清楚，他不是李小龍，他永遠成不了李小龍。那他到底是什麼？他想起那10年師傅打他，他就用滑稽來擋；被人欺負，他就用機靈來躲。他從來不是最強的那個，但他永遠是最難被打倒的那個。就這樣，他將功夫打得好笑，打得靈活，用身邊所有的東西當武器，椅子、桌子、欄杆、竹竿，什麼都能打，什麼都能躲。打着打着，觀眾笑了，笑完還想再看。成龍迎來了人生的一個大運，蛇形刁手大賣，然後醉拳緊接住上映，打破東亞各地票房紀錄。功夫喜劇就這樣誕生了。但機靈的成龍沒有停步不前，他成立了成家班，招攬了一批最不怕死的武師，設計出一套前所未有的動作風格，不用安全繩索，不靠特效，真打真衰，真的從高處跳下來，片場備註
救護車隨時救命，這不是擺樣子，是真的用得上。大家定記得當年拍攝電影 A 計劃有一場戲要從鐘樓頂端墜落，特技演員先試跳，結果摔傷尾椎骨，爬也爬不起來。輪到成龍真跳了，所有人都看着他，心裏想這一下跳下去不死也殘廢。只見成龍走到鐘樓頂端，深呼吸，一躍而下，兩塊遮陽棚直接被壓塌，讓他重重摔在硬地上，頸骨重傷，鼻骨撞裂，整個人躺在地上動彈不得。導演大聲說：過啦，算啦，不用再來了。成龍躺在地上喘了幾天大氣，竟然說不行，我再來一次。他覺得落地落的姿勢不夠完美，堅持讓同僚把他攙扶到鐘樓頂，再跳一次。這就是成龍，他天生好勝，愛面子，為了完成一個創新的高難度動作，他願意賠上自己的性命。跟他合作過的女演員，沒有一個能平靜地站在旁邊看他拍動作戲。張曼玉說，每次看他拍，心都快停了，不敢看，又忍不住看，生怕下一秒他就出事了。林青霞說，有幾次真的忍不住站在旁邊哭出來，因為你看着他做那些動作，你根本不知道他能不能活着站起來。這幾十年下來，成龍全身受過重傷的部位多達17個，骨折超過10次。隨住他步入晚年，身體各處時常隱隱作痛，需要靠打封閉針才能站上片場。他的腦袋裏至今還留在當年拍攝意外摔倒而留下的碎骨。他自己也深知行業的危險性，所以在40多歲時就已經立好了遺囑。這個人用這副傷痕累累的身體創造了整個時代。80、90年代香港電影最輝煌的那些年，成龍的票房是一個神話。他和周潤發、周星馳被稱為雙周一成，是整個華語電影圈最響的3個名字。好萊塢向他拋來橄欖枝，他去了。Rush Hour 大爆，他登上美國時代雜誌封面，全球票房超過250億人民幣。2016年奧斯卡頒獎典禮上，成龍走上台接過終身成就獎，成為首位獲獎的華人演員。台下掌聲雷動，經久不息。那一刻，他是全世界最受尊敬的華人演員。易經講大過卦，動減本末若矣，大過就是非常之舉，超越常規。成龍用極端超越常人的拼命三郎精神，用血肉之軀對抗地心引力，換來了事業的登峰造極。但各位，凡事皆有代價，這種極致的好勝與拼命，也在他心底種下了一顆偏執唯我獨尊的種子。在片場，他是絕對的王，所有人都要圍着他轉。他習慣了用命去博取一切，卻慢慢失去了對人性柔軟處的感知。這條成魔之路讓他站上了神壇，但也讓他親手種下了3個業因，讓身邊最親近的人心寒了幾十年，為他晚年的淒涼埋下了最新的伏筆。這3個業因到底是什麼？接下來一堂課，我哋繼續往下拆解。各位老友記，我哋繼續往下拆解。易經第2卦是坤卦，坤卦講求地勢坤，君子以厚德載物，意思是一個人無論事業見得多高，財富積得幾厚，都必須要有相應的德行去承載。如果德不配位，就算你站上了世界之巔，天道都會用他的方式一件一件將你不配擁有的東西收走。成龍在電影圈的地位無人能及，但在處理身邊最親近的兄弟情誼上，卻親手種下了第一重深重的業力。成家班是成龍一手創立的動作班底，這群兄弟可以說是用血、用汗、用命替成龍換來一個又一個票房神話。成龍自己曾經在鏡頭前講過一句非常動聽的說話：喜歡過我的女人離開了我，但兄弟永遠陪在我身邊。這句話成家班的兄弟聽過也深信不疑，以為大哥真的是重情重義。但世事往往就是這樣，面具戴得越久，撕下來的時候就越痛。有人信了30年，最後才發現
這句說話只不過是成龍講給鏡頭聽的人設，在成龍的算盤裏，所謂兄弟可能只是一件用到報廢為止的道具。火星蔣榮發的悲歌，用命換來的欠款單。我哋嚟講講成家班最早期的核心成員之一，外號火星的蔣榮發。他替成龍試跳過無數次危險動作，出生入死，從來沒有退縮過。有一件事，火星記足一世。當年拍《龍少爺》有一場極度危險的吊威亞戲，原本安排好的替身當日無出現。成龍望一望火星，只說了一句：你上啦。火星二話不說就頂上。點知拍到第6次，威亞的鋼扣突然斷裂，火星成個人由5米高空直不甩咁撻落石屎地，劇烈的痛楚令他差點痛暈過去，整個人縮咗一團，動彈不得。在這種生死關頭，你以為身為大哥的成龍會第一時間衝過去救人？沒有，火星聽到的第一把聲音竟然是成龍的笑聲。成龍站在一旁，指住痛到縮埋一嚿的火星，笑住話：你似隻烏龜咁，一點反應都冇。火星躺在冰冷的石屎地上，痛到一句話都講唔出。但導演無嗌收工，他唯有死頂住，滿身傷痛，足足完成了21次拍攝才算過關。第二日去看醫生，醫生判定必須開刀，而且術後要靜養3年。但最令火星心寒的是後續的無情對待，底薪被斬，靜養期間公司每個月給他1萬港元底薪，勉強糊口。3年後，成龍親自找他，冷冷地告知底薪要取消了，分紅變欠債。早年火星投資了成龍旗下的道具槍生意，佔1成股份，投資本金是從他片酬中逐期扣除的。後來生意大賺近90萬港元，按理火星應分得9萬，但當他被迫離職去算賬時，公司竟然告訴他，他不單止無錢分，反而倒欠公司9萬。火星勢單力薄，爭不過這筆糊塗賬，唯有啞忍16年的賣命，重傷靜養3年，最後換來的是一張欠款單。多年後，已經70多歲的火星在鏡頭前隔空對成龍喊話：我覺得你是一個很好的武打演員，但我希望你能放一放手，照顧一下當年跟過你的兄弟。我現在很窮，希望你能幫一幫我。盧惠光的無奈與洪家班的對比，火星絕對不是孤例。跟了成龍將近30年的得力助手盧惠光，最終被辭退時，拿到的遣散費竟然只有區10萬港元。當記者追問成龍是否欠缺人情味時，盧惠光沉默了很久，只吐出6個字：人在做，天在看。這6個字字字皆是血淚，比任何控訴都來得沉重。易經講同人卦，上下和同才能成其大。我們不妨對比一下，同樣是余贊元戲校出身，同樣在香港電影黃金年代叱咤風雲的洪金寶與洪家班。洪金寶早早退居幕後，把舞台讓給兄弟。他的目標不是讓自己一個人獨大，而是讓身邊的兄弟都能站得住腳。他看中林正英的潛質，為其量身打造，成就了一代僵屍片傳奇。他扶持曾志偉由武行轉型做演員、導演，撐起了香港喜劇的半邊天。在洪家班，每個人都有自己的名字，都能獨當一面。但在成家班，舞台永遠只有一個主角，兄弟們只是用來襯托主角光環的配件。他們用性命陪成龍走上最高峰，但山頂上永遠只刻住成龍一個人的名字。難怪洪家班的資深演員鐘發也忍不住公開為這班兄弟抱不平。李成龍沒有那幫班底，沒有洪金寶，你能回到以前那樣嗎？拿出1/1000的資產都夠養他們一輩子了，你的錢能帶進棺材裏嗎？一張功成萬骨枯，在成龍的賬本裏。兄弟的命與前途從來都沒有被真正算進去。這種對待手足的涼薄與自私，將他多年來積累的厚德撕開了一個巨大的缺口，為他晚年的眾叛親離落下了第一重沉重的因果。接下來一堂課，我哋繼續講。
各位老友記，我哋飲啖茶，繼續講落去。頭先講完兄弟情，今次我哋來講家庭。易經第37卦叫做家人卦，卦辭裏面有一句至理名言：家道正，正家而天下定矣。意思即是話，對於一個男人來講，屋企就是你的大本營，是你的根基。一個連自己屋企都齊唔到，家道不正的人，出面打幾多天下，名聲有幾響，最終都會因為後方起火而全盤崩塌。成龍在電影裏扮演的永遠是情惡揚善、保護弱小的超級英雄，但他親手種下的第二重業力，偏偏就是對家庭、對骨肉的涼薄。這種業力可以話是他命中最大的一個破口，令他晚年承受了最深重的因果反噬。一段熱緣與傲慢的推卸。時光倒流，返去1990年嗰一年，香港亞洲小姐選美，一個不到20歲的後生女站上了冠軍的位置。她叫做吳綺莉。年輕時的吳綺莉真是靚到令人說不出話來。剛入演藝圈，前途一片光明，所有人都話這個女仔將來一定大紅大紫。然後她遇到了成龍，嗰時的成龍已經是有婦之夫，但他追求吳綺莉的方式可以話是轟轟烈烈。劇組收工，他親自買好宵夜等她。如果吳綺莉未到場，全劇組的人連一口都唔准先食。有人問他：你同吳綺莉到底是什麼關係？他笑笑口答：兄妹，兄妹。但圈中人都心知肚明，這哪裏是什麼兄妹？後來吳綺莉懷孕了，他將這個消息告訴成龍。大家估下成龍的第一反應是什麼？他不是驚喜，亦不是負責，而是懷疑對方搞陰謀，根本不相信個細路是自己的。最終吳綺莉沒有打掉孩子，他一個人決定把孩子生下來。孩子出生之後，成龍沒有去看過一眼，亦沒有給過1分錢的撫養費。當這單婚外情爆煲，整個香港甚至整個華語地區一片譁然。成龍召開記者會，站在鏡頭前講出了那句後來被無數人記住，甚至當作笑柄的說話：我犯了全天下男人都會犯的錯。各位，你哋聽真啲這句話，這句話的背後藏住的是極度的傲慢與推卸。他輕輕巧巧地將自己的出軌與不負責任稀釋給了全世界所有的男人，仿佛在說：這不過是一件小事，大家都會咁做，做咩要怪我？這不是認錯，這是一種恃才傲物的詭辯。而另一邊廂，正室林鳳嬌選擇了原諒。她對成龍說：你先解決你的事，不要傷害到人，也不要傷害到我們。一個女人要受幾大的委屈，才能夠冷靜地講出這句話。她的隱忍保存了成龍的事業，但這筆感情的債，天道已經在賬本上狠狠記下了一筆被放逐的骨肉與顛倒的因果。但整個故事裏面最悲慘的不是林鳳嬌，亦不是吳綺莉，而是那個由出世開始就背負原罪的細路女吳卓琳。吳卓琳的出生證明上，父親那一欄是空白的。從出世的第一天起，他就是一個需要被掩蓋的存在。成龍後來接受訪問時，曾經講過一句說話：我知道我對不起這個女兒，但我只能透過報紙、雜誌了解她的近況。這句話聽起來好似在反省，但本質上這是一種體面的推卸。你是一個身家幾十億、手眼通天的國際巨星，你要去關心一個親生女兒，會只有透過報紙這個方法。講到底就是不想管。吳綺莉一個人撫養吳卓琳長大，但她自己亦早已被這段孽緣折磨得遍體鱗傷。她將所有的委屈、所有無處安放的情緒，全部壓在了對女兒的管教上，高壓、嚴苛，甚至施加暴力。吳卓琳在最需要愛的年紀，母親給的是失控的管控，父親給的是絕對的沉默。他在學校被同學欺凌，精神狀態每況愈下，一度需要住院治療。後來吳卓琳離開了母親，和伴侶一起去了加拿大。走投無路的時候，兩個人流落街頭，
睡過橋洞，撿過垃圾，窮到連飯都冇得食。他拍了一段視頻放上網，對着鏡頭講：我是成龍的女兒，我們現在沒有地方住，希望父親能幫一幫我。面對親生骨肉的絕境求救，成龍的回應是什麼？他透過中間人傳話，態度堅決，一分錢都不要想拿到。同一時間，他正西裝革履地在世界各地宣傳他的電影，身上仲掛住中國禁毒大使的頭銜，站在道德的高地上侃侃而談天道的諷刺，一子一女的報應。易經講：德不配位，必有災殃。天道是最諷刺的。就在成龍拒絕接濟親生女，在國際舞台上做禁毒宣傳形象大使的同一個時期，他的寶貝仔房祖名因為涉嫌容留他人吸毒，在北京被警方逮捕。亞洲小姐冠軍吳綺莉將一生最好的年華壓在了一個不值得的人身上，最後換來的是半生潦倒、精神崩潰，連女兒都養不好，晚年孤苦。吳卓林一生顛沛流離，連自己的根在哪裏都不知道。而成龍呢，他繼續拍戲，繼續紅，繼續在鏡頭前扮演那個情惡揚善的英雄。但各位，天網恢恢，疏而不漏，一個讓自己的孩子連家在哪裏都不知道的人，這件大業，天道記得清清楚楚。你在家庭裏種下的惡因，最終會以另一種形式將你在外面建立的光環一串一串地剝落。這就是家道有虧的第二重業力。接下來一堂課，我哋繼續拆解這本天道賬簿。各位老友記，我哋斟多杯靚茶，繼續拆解這本天道賬簿。頭先講完兄弟情，講完屋企人，我哋今次來講下成龍種下的第三重業力。佛家有云：身、口、意三業，當中最容易犯，亦都最容易惹禍上身的，就是口業。易經第27卦叫做儀卦，卦辭講得很清楚：君子以慎言語，節飲食，病從口入，禍從口出。一個人如果仗住自己有幾分名氣，有幾分財力，就口沒遮攔，天道定必會用最嚴厲的方式去收回他那份不配擁有的影響力。成龍這大半生，除了在家庭同兄弟之間種下業力，更在公眾面前親手折斷了自己的根，狂言惹禍，踐踏民意與傲慢的代價。時光推移到2004年，台灣大選前夕，一個男人企出來公開評論，話台灣的政局是天大的笑話，仲揚言4年之內都不會去台灣。講這句話的人，正正就是成龍。各位，你哋諗深一層，成龍是點樣起家的？他當年就是靠着台灣同香港的觀眾一張張戲飛真金白銀咁捧紅的。他在台灣擁有幾十年的忠實影迷，但這句說話一出，整個台灣炸開了鍋，民眾走上街頭，媒體頭版大肆報道，有人發起抵制，有人甚至公開燒毀他的電影海報。他的票房在台灣應聲暴跌，雖然後來他道歉了，但依然死撐話自己說的是事實。這種毫無悔意的態度已經將傲慢寫在了臉上。如果話2004年是一次失言，那麼2009年的博鰲論壇就是一場徹頭徹尾的口業大爆發。在博鰲論壇上，成龍面對海內外過百間媒體，講出了令全球華人目瞪口呆的兩句話。第一句，他說太自由了，就變成香港和台灣那個樣子，很亂，所以我慢慢覺得我們中國人是需要管的。第二句，他說我要買電視機，我一定買日本的，中國的會爆炸。各位，講這兩句話的人是誰？他是中國電影家協會副主席，是香港旅遊大使，是代言了無數中國國產品牌，口口聲聲話自己最愛國的成龍。這兩句話一出，立刻在全球媒體瘋傳，西方報紙將他放上頭條，有一家英文博客甚至直接形容他是無知的種族主義者。香港旅遊局收到大量市民投訴，強烈要求撤換他的旅遊大使身份。最諷刺的是什麼？連他自己的寶貝仔
房祖名都要公開撲火，對記者話：爸爸少講少錯，一個做老豆的講說話，講到要個仔出來幫手打圓場，叫他少講少錯。這個畫面比任何嚴厲的批評都更加令人沉默。一個人恃才傲物，覺得自己站得夠高，就可以隨便點評天下，結果就是被自己的言辭反噬，將大半生積累下來的公眾好感一鋪清袋。代言魔咒，透支明星的因果清算。除了口業，成龍在對待自己明星的態度上，亦犯了易經所講的貪字。大家都知，成龍做代言，在圈中是出了名的來者不拒。愛多 VCD、霸王洗髮水、至高空調、焚黃可樂，只要錢到位，他的名字同個樣就會出現在邊度。至於那個品牌產品質素到底點樣，背後有無伏，他似乎從來都不太在意。後來商界同坊間流傳住一個令人心寒的說法，叫做成龍代言魔咒。愛多 VCD 老闆後來因為經濟犯罪鋃鐺入獄，霸王洗髮水被媒體大肆報道，指產品可能含有致癌成分。消息一出，品牌形象一落千丈，就算後來公司出來澄清，都再也回不去了。至高空調申請破產，焚黃可樂品牌直接在市場上銷聲匿跡，一個又一個國產品牌跟住他那個信誓旦旦的招牌笑容一齊倒下去了。有人話這是玄學，是巧合，但我話俾大家知，這絕對不是玄學，這是天道在替他算一筆賬。明星是一個人最大的福報之一，你用大眾賦予你的名聲去換取金錢，不問對錯，不問真假，將自己的信任度隨便套現，那麼這個明星最後到底值幾多錢？天道自有公論。你過度透支自己的信用去賺取不義之財，天道就會將你身邊相關的人同事一件一件收走，直到你的名字不再值錢為止。影迷的寒心從崇拜到默默刪除，天道的收賬從來不一定需要雷霆萬鈞，他用的方式往往是最安靜的那一種。2019年香港局勢最敏感，社會最撕裂的時候，成龍領銜2000多名藝人聯署力挺國安法。我哋且不論政治立場，但對於那些跟了他幾十年的忠實影迷來講，看住那個曾經在銀幕上為小市民出頭、打抱不平的陳家駒，如今變成一個高高在上的既得利益者，很多人心裏面已經沒有了憤怒，他們沒有上街燒海報，也沒有在網上破口大罵，他們只是默默地拿起手機，打開電腦，將裏面所有關於成龍的電影一部接一部咁刪掉了。各位，哀莫大於心死，失望比恨更難受，因為恨代表你還在乎，但失望的前提是曾經深深地相信過，然後一件一件看清了殘酷的真相，最終選擇了徹底放下。台灣的影迷寒心了，香港的影迷也寒心了。成龍這一生做過的慈善是真的，捐出的真金白銀也是真的，這些功德天道會記住，但是天道賬本上的條目分明得很，公是公，過是過。他在口業上踐踏民意，在名利上透支信用，這筆賬天道同樣算得清清楚楚。這就解釋了為何一個昔日萬人空巷的巨星，如今再出新戲，大眾連討論的興趣都失去了，因為在觀眾的心目中，那個真正的成龍早已經被他自己的嘴巴同貪念親手埋葬了。接下來一堂課，我哋繼續講。各位老友記，我哋飲多杯普洱，潤一潤喉，繼續翻開這本因果的賬簿。易經第63卦是既濟卦，意思是事情已經成功，達到了一個完美的頂點，但緊接住的第64卦偏偏是未濟卦。老祖宗的智慧好通透，他話俾我哋知，這個世界根本沒有永遠的圓滿。當一個人走到既濟的極致，如果不懂得收手，不懂得急流勇退，接下來的必然是無休止的消耗與剝奪。天道收賬
從來都不需要行雷閃電，他用的方式往往是最安靜、最殘酷的一種。他會從你最在乎的地方開始落手，一件一件悄悄將你擁有的東西抽走，直到你只剩下一個空殼。成龍這一生最在乎的是什麼？第一是明星，第二是形象，第三就是那個在銀幕上永遠打不死的成龍。而天道偏偏就從這三樣東西開始收帳，食言與透支永遠的最後一步。我哋將時間推回2012年，嗰一年，成龍帶住他的第101部電影《十二生肖》上映。在宣傳期間，他對住所有的媒體信誓旦旦咁講了一句話，他說：這是我的最後一部大型動作片，我不想等到有一天觀眾看着我說，求求你都這麼老了，別再打了，那我所有的功績都完蛋了。各位，當時的觀眾是將這句話當真的，大家帶住幾十年的情懷，帶住對陳家駒、飛鷹的不捨，湧入戲院，為他這部所謂的封山之作買單。十二生肖首日票房打破紀錄，好多人看完之後在網上留言話：再見了，成龍大哥，這是一個完美的收尾。但結果呢，成龍根本就停不下來。十二生肖之後，他繼續拍了一部又一部，每一部的宣傳期都話這差不多是最後一部了。但每一部之後又會有下一部出現。後來坊間有人好刻薄咁笑他，話成龍就好似街市裏面那些永遠貼住最後3天清倉大減價的鋪頭一樣，那個最後從來都不是真正的最後。早年的成龍每一個驚險鏡頭都是用真金白銀、用血肉之軀換回來的，觀眾隔住銀幕都感受到那份重量。但晚年的電影劇情敷衍，動作老套，觀眾行入戲院是衝住幾十年的情懷，但行出來的時候只剩下無言的沉默。這種對觀眾信任的過度透支，正正就是天道剝奪他名氣的第一步。傳說的幻滅、AI 換臉與虛假的青春，直到2024年，他帶住傳說回來了。正如我哋第一節課所講，這一次他動用了最新的 AI 技術，硬生生將27歲的自己搬回大銀幕，投資3億5千萬，最終票房收唔夠8000萬。那個 AI 換臉的年輕成龍，表情僵硬，眼神渙散，觀眾坐在戲院裏感受到的不是熱血沸騰，而是脊背發涼。有人看完之後寫下了一句一針見血的說話，這個 AI 成龍精準概括了他晚年的處境：虛假、僵硬，極度沉溺於過去的榮光。這句話太重了，但偏偏無人能夠反駁。易經講亢龍有悔，一條龍飛得太高，已經到了極限，如果不知進退，必定會招致災禍。成龍不肯接受自己已經老去的事實，他不肯將舞台讓出來，他寧願用冰冷的電腦數據去維持一個虛假的打不死神話，都不願意以一個70歲老人的真實面貌去面對觀眾。他以為可以呃到時間，但天道同觀眾的眼睛是雪亮的，滿身舊患的殘軀為何無法停下來？天道收帳的第二步是他的身體，成龍這副血肉之軀也用另一種方式訴說住天道的因果。多年累積下來的舊傷令他腿部長期勞損，留下了永久性的疼痛。為了繼續站在片場，很多時候他要在開拍前先打封閉針、類固醇，強行壓住那些劇痛，才能勉強走上鏡頭。而他腦袋裏面那根當年拍戲意外摔破而沒有取出來的碎骨，至今依然留在那裏，好似一個定時炸彈。各位老友記，你可能會問，他已經70歲了，名滿天下，身家幾十億，點解仲要咁辛苦？點解要打住封閉針都要死頂？點解他就是無法停下來？答案其實非常之殘忍。成龍曾經講過一句說話，他說獨居的大宅太冷清了，在片場裏面有100幾十人圍住他，有人叫他大哥，有人跟住他，那種感覺才讓他覺得似個家。各位，你聽出這句話背後的悲涼嗎？
一個打遍天下無敵手，在全球擁有無數影迷的超級巨星。他在銀幕上無所不能，但在現實生活最私密的地方，他其實是一個不知道點樣去愛人，也不知道點樣同家人相處的孤家寡人。這一切又回到了我哋第二節課講的無根之木。那個6歲就被父母放低，一個人在香港戲校捱打捱罵撐了10年的細路，他從來沒有一個真正意義上的家。他用幾十年的時間學會了點樣在片場拼命，學會了點樣做所有人心目中的大哥，但他從來沒有學會點樣在屋企停下來，靜靜地陪住身邊的人。這不是為他辯護，而是讓大家看到一個完整的人的悲劇。在外面，他可以對所有人好，可以一呼百應，但在家裏，他不懂得表達，不知道怎麼去愛，他不敢停下來，因為一旦離開了片場的燈光同人群的簇擁，他就要面對那座空蕩蕩的大宅，面對他殘破的家庭關係，面對唔依利母女的爛攤子，面對房祖名的不爭氣。片場是他這輩子唯一真正知道怎麼逗留的地方。他不是不想停，而是他根本不敢停。這就是天道對他最大的懲罰，給你無上的榮耀，卻拿走你享受天倫之樂的能力，讓你擁有全世界的掌聲，卻讓你在夜深人靜時連一個可以安心說話的人都沒有。接下來一堂課，我哋看他最終的補救。各位老友記，這壺普洱飲到最後總算是有少少回甘。我哋講了成龍大半生的風光與業力，講了他點樣在片場稱王，又點樣在家庭同兄弟之間留下了無數的遺憾。但天道循環，否極泰來。易經最講究的就是一個變字，人非草木，孰能無情。一個人在外面築起的銅牆鐵壁再厚，去到晚年面對生老病死，總會有某一個瞬間被命運擊中內心最柔軟的那個缺口。陌生家庭的眼淚，英雄遲暮的覺醒。2025年，成龍接拍了一部電影叫《陌生家庭》。在這部戲裏面，他不再是那個飛天遁地打不死的超級警察，而是飾演一個患了阿茲海默症、腦退化症的獨居老人。在電影的路演現場，有記者問他：大哥，你打了一世，點解會突然揀一個咁樣的角色？成龍沉默了一下，然後他用一種前所未有的平靜語氣講：因為我想到了我媽媽，那個我陪得最少的人，那個去到最後連我的樣都認不出來的人。這句話一出，台下原本熱鬧的氣氛瞬間安靜了下來。大家望住台上這個滿頭白髮、臉上爬滿皺紋的老人，看着他眼眶裏面打轉的淚光。那一刻，所有人都明白了，這個打遍天下無敵手的英雄終於承認了，這個世界上有他打不贏的東西，那就是時間，以及對親人的虧欠、遲來的父愛、一張海報與24年的和解。而關於那個由出世開始就被放逐的女兒吳卓琳，命運的齒輪亦終於在24年後迎來了新的一頁。24年，足足24年，吳卓琳沒有再在網上拍片求救，也沒有再流落街頭。他靠着自己學到的專業實力去競標成龍新電影的海報設計項目，沒有走後門，沒有打感情牌，所有的合同都是按市場價清清楚楚咁簽。為了一個完美的設計，他將那份設計稿前後足足修改了18次，最終他拿下了這個項目。在電影的片尾名單裏清楚咁標注了他工作室的署名。後來吳卓琳在一次直播裏面語氣非常平靜地講了一句話：爸爸最近會看我設計的海報。各位，你哋聽得出這句話背後的重量嗎？沒有聲嘶力竭的抱怨，沒有戲劇性的大團圓結局，只是一種歷盡滄桑後的平靜。而在這背後，成龍終於做了一件他24年來都不肯做的事，他簽下了一份法律文件，4000萬港元的不可撤銷信託基金。一個在片場連死都不怕的人，足足用了24年，才終於有勇氣在這份文件上
按下自己的指模。點解是不可撤銷？因為他連反悔的機會都不留給自己。這不是一個童話式的圓滿結局，大家都心知肚明。24年的父愛缺席是沒有辦法用4000萬港元買得回來的。那些在街頭流浪捱餓的日子，那個出生證明上永遠空白的父親欄，都不可能因為一紙信託文件而一筆勾銷。但這至少是一個開始，一個遲到了24年的開始。成龍開始靠近那個女兒了。他不是大張旗鼓咁開記者會認親，也不是做 show 給全世界看，他是透過中間人悄悄咁支付他的房租，是將電影海報的項目拿出來讓他公平競標，是那份4000萬的信託基金。這是他這個不懂得如何去愛人，只懂得用金錢同資源去解決問題的父親，用他唯一懂的語言對一個女兒說的一句：我知道我來得太晚了，但我來了。那個6歲就被父母放低，一個人在戲校捱打長大的細路，足足用了70年的時間，才慢慢學會點樣去不放下別人。易經的終極啟示，家是人生的根本修煉場。各位老友記，易經告訴我們，每一個人的命運其實都是一場功課。成龍的功課是學會點樣去愛身邊的人，點樣去面對自己內心的殘缺。他用了整整70年，才剛剛開始交卷。而我們每一個人又何嘗沒有自己的功課？成龍這本天道的賬簿，今日已經全部拆解完畢。表面上看，我們是在講一個國際巨星的喜樂，但實際上，我們是在照鏡。成龍的賬太大太醒目，讓全世界都看見了。而我們自己的賬又有幾多，還未算清楚。一個人這一生，不管你在外面的事業做得多大，名聲累積得多高，去到最後，讓你在夜深人靜時睡不着覺的，絕對不是銀行戶口裏的數字，亦不是那些擺在櫃裏的獎杯，而是你到底有沒有對得起那些最親近你的人。家是一個人最根本的修煉場，一個在屋企修不好的人，在外面建得再高，都只不過是空中樓閣，隨時會因為一陣風而倒塌。你在外面可以八面玲瓏，對所有人好，但返到屋企，你對住自己老婆、老公、仔女，是不是連一句溫柔的說話都吝嗇？你是不是也曾經因為所謂的面子或者事業而忽視了那個一直在家裏等你的人？天道收賬，從來不問身份。你今日種下的是冷漠，明日收回的必定是孤獨。你今日種下的是包容與愛，明日收回的才會是晚年的安寧。不要等到70歲，等到滿身傷痕、記憶衰退的時候，才想起自己還未交卷。你身邊那些一直等着你的人，他們真的等得起嗎？趁現在一切都還來得及，好好珍惜眼前人，好好修好家這門功課，種善因得善果，這才是我們每個人都能夠掌握的真正的改命之法。今日的故事就講到這裏，祝各位老友記家宅平安，福慧雙收，我們有緣再會。